腊芋头大火蒸10分钟，蒸软后切片。五花肉切片，碗中加入盐、鸡精、白糖和水，搅拌成味水。热锅冷油下入五花肉，煸出油分并煸香，下入腊芋头和辣椒粉，翻炒均匀，再下入蒜苗，倒入味水，翻炒至蒜苗断生，美味即成。